男子活到40岁才知道自己早已经死了。今天说个缸中之脑的故事，你是谁？善奇最近总感觉好像有哪里变得不一样，比如闹钟总比原设定快了2分钟响，拖鞋穿起来小了一码，桌上的娃娃突然会说话，楼梯也好像多了一阶。尽管哪哪都感觉不对劲，但妻子还是同往常一样坐在客厅念书，而且窗外的景色、房间的布置大小，包括镜中的自己，都与往常一样看起来没有丝毫变化。难道现在所在的世界与原来所处的世界是两个不同的空间，也就是所谓的平行时空？山崎把自己的猜测喃喃说给客人听。お前まだ気づかないのか。听到这么一句话，山崎才发现眼前这人长得好眼熟啊！难道你是阿阳？你还记得我？记得啊，小学时候我们玩得可好了，可你不是在一次登山意外中去世了吗？原来那次意外阿阳并没有死，只是后来出国留学，渐渐没了消息，才传出他去世的谣言，闹了个大乌龙。山崎满脸歉意，阿阳也感叹他会当个默默无闻的理发师，毕竟山崎爸爸是个有名的科研教授，以为他会子承父业什么的，本也有这个打算，但父亲在3年前去世了，不想被安排的山崎就选择出来做自己想做的事。饭后两人来到小学，回忆起了往事。阿阳聊起山崎想在毕业那天向班花小美表白，可惜最后还是没说出口，这事是他俩的秘密，也因为只有阿阳才知道，所以山崎确定阿阳还活着，眼前这人就是他本人。可他跟当年两个好友说起阿阳还活着时，他们根本不信，当年的意外他们是亲眼目睹的，阿阳凄惨的死状历历在目，让他们至今无法忘怀。好友们都说是不是看错了人，可如果是别人，他又怎么知道自己喜欢小美？又或者说，会不会当年掉下悬崖摔死的根本不是阿阳，而是别人呢？山崎心事重重地回到家，妻子还在滔滔不绝地念书，细碎的声音不免让人烦躁，让他停下来吧，又当没听见一样，惹不起还躲不起吗？山崎跑回房间继续揣摩小学相册，发生意外时是在暑假的夏令营，所以谁不在照片里，谁就是那个死掉的人。可一个个找下来，包括阿阳在内，山崎也没觉得少了谁。这时他头皮发麻，不可置信地翻来覆去，不在上面的人是他自己。最后山崎在留言处那确信了，原来当年真正掉下悬崖的是他。那他现在所处的世界究竟是哪里？山崎冲出去质问妻子，我死了吗？他说，是啊，你才发现吗？镜头一转，山崎从梦中醒来，闹钟准时响起，拖鞋尺寸刚好，桌上没有会说话的娃娃，楼梯阶数刚刚好，这一切都与刚才的梦截然相反。这里他与小美结为夫妻，生有一个女儿，而且子承父业，继承了父亲科研的衣钵，生活美满，事业有成。阿阳则是默默无闻的理发师。正当山崎感叹生活的美满时，一个女人声音传入他耳朵，转头一看，是她，那个梦里的女人，她正拿着一本书滔滔不绝地讲着。女人的出现让山崎分不清哪个是现实，哪个是梦境，哪个才是真正的他。突然他抬头望去，天空竟在一片片剥落，露出的缝隙隐约能看出一颗人脑的纹路，境外世界一群人围在一颗脑袋周围。原来山崎的确是在那场意外中身亡，他的身体被毁得不成人形，仅存下来的只有一颗脑子。当时山崎父亲是科研所所长，所以他将自己儿子的大脑完好保存下来，现实中的山崎只是一颗大脑。我猜测他前面出现的人生经历全是听来的，或者是根据现实世界而衍生出来的，例如父亲在3年前去世，在梦里也增加了这个印象，一直在他脑边喋喋不休的翠花则被他设定成了妻子，但后面意识到自己死了，不愿接受现实的他则是推翻一切，重新建立一个美梦，跟小美成家立业。最后天空的破碎也许意味他赖以生存的缸被破坏，科研人员放弃了他。美国哲学家提过缸中之脑的思想试验，如果将一个脑袋放进能维持存活的营养液缸中，将神经末梢连上计算机，计算机给脑传达信息，似乎人、物体、运动、感觉都能被输入，意识维持在完全正常的幻觉中。但关于这个假象，最基本的问题是如何担保你自己不是在这种困境中，这就有点像是庄周梦蝶的故事，分不清虚幻与现实。以上出自日剧Out Q黑暗幻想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萌妹带来的影片，我们下次再见。